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冈98.3，快乐平湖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妈，你要去运动吼，爱记穿较光的哦。有啦，你看我今天黄色的运动衫有光无？顶冠阁会反光呢。赞哦！啊，你咧等过车路的时阵吼，嘛唔通徛伤头前，爱脱掉三大步较安全哦。我知啦，老师也说过，不可以站离马路太近哦。还有，过马路也要注意转弯的车辆，不要低头滑手机，太危险了。爸爸，你要以身作则哦。快乐联播网关心行人用路的安全。大家好，我是改变人指挥官。吃槟榔一定有牙毛，无论是青啊，也是兔牙灰、白灰，其实拢同款。请大家同齐迈步，迈少，迈请，为着嘴口的健康，改掉槟榔上实在啦。国民健康署关心你，以上广告由卫生福利部国民健康署提供。这是一个上界快乐的所在。一切真自在，关心土地咱的爱，这是一个上界自由的所在，快乐爱台湾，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各位亲爱的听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听今天的快乐聊时事这部时间，我是朱麒麟张小博。那个，哇，我们今天节目开始之前呢，我们先来有一个交通安全的宣导，要跟听众朋友来做一个宣传啊，今年九月份呢是交通安全月哦，所以希望呢车辆慢看停的同时，也能够行人停看听。那你到路口呢遇到闪光号志，如果看到闪光黄灯，这里有标识有给你警告啦。那车辆到路口呢应该要减速慢行，并且小心通过。如果你看到的不是闪光黄灯，而是闪光红灯的话，就代表说要停车再开，要先礼让干道车辆，优先通行，路口安全再前进。如果是没有号志的路口，驾驶人应该要减速慢行，并且遵守停让规定，并且要礼让行人优先行。好，以上资讯由交通部大安会以及高雄市政府新闻局提供。 OK，这个路口的慢看停，还有行人停看停，真的是非常的重要。这个因为我本人就是在路口没有慢看停，所以在今年好像是二月还是三月的时候，年初没有四月吧，应该是四月份。然后呢，在这个路竹啦，在路竹的一个路口，那跟一位大哥发生擦撞。那因为那个路口其实是一个三叉路，那因为他没有，好像我印象中是没有红绿，因为有点久，半年了，好像没有红绿灯啦。好，那总而言之呢，就是在要过这个马路口的时候，那我没有注意到前车是刹车的状态，所以我就改一记的后边 A 掉起来，这个 A 到了，那当然这位大哥就摔倒在地。那当然后续我们有到这个区公所来进行和解，那也非常非常的感谢，也非常的就是说还好啦，很幸运的就是这位大哥他并没有说这个很非常非常严重的伤势，那也很感谢后来就是他还传讯息来问我说中秋节要到了，要不要来团购月饼。所以这今天是就是还是要跟大家讲这个路口一定要非常的小心谨慎。好，那来今天刚刚来节目之前看到的这个讯息，哇塞，这个因为我很久没有因为疫情嘛，疫情就不会去日本嘛，对不对？那不去日本的原因，应该说
我最后一道取消去日本的这个机票，原因我相信听众朋友吼，有咧长期听咱的电台，你拢有听过我咧 complain 这个代志，吼，就是迄个秃头吼，就是韩国语啊。因为迄阵为着要甲罢免吼，啊，大家拢爱开记者会，所以为着呢吼，若是去日本五天回来，迄个会花伊啊，所以无法度，我就直接取消去日本的这个机票。啊，票拢买安尼，放伫即个护航内底吼，放超过毋知影一段时间，反正就变无效啊啦吼，真正了了之，了甲吐血吼。啊，但无法度吼，伊当阵为着要甲韩国瑜罢免，所以我们只好忍痛吼取消玩乐行程。但没有想到呢，一取消完之后就遇到了疫情，然后这样三年过去了，欸、三年吗？两年多啦吼，过去了。所以呢，到现在就没有去日本了，哦，没有办法。结果刚刚才看到那个，刚刚看到新闻，哦，哇塞，欸，日币跌到 0.22 呢，一块日元等于 0.22 台币。大家知道我一年多以前哦，我在设定那个是，因为我有手机那个 APP 台新银行，哦，台新银行的 APP， 它可以帮你设定，就是说如果你要换这个汇率，比如说我设定说日本的这个日币对台币到 0.27 的时候，他就会跳通知说：“您好，现在日币对台币已经到1:0.27啊，那你有没有要购买呢？”好，哦，这样子，他就会帮我换，他就会帮我，他一定会给你通知呀。好，哦，安尼较方便，就是讲我会当底咧差不多低点的时候，我就可以去买一些日币。那以后如果疫情结束要出国玩，我就可以，欸，至少我在低点的时候买嘛。一年多前。我是台新银行的那个储户，其实也才 也不到两年的时间，那个时候是为了要转薪水新转户啦才开台新，不然我本来不是台新。好，那个时候的低点，一年多前的低点是 0.27 哦，我那时候把 0.27 设为低点，然后已经很久没有跳通知了，跳久到我都忘记了。后来我看了一下曲线图，我才发现说，哇塞，从今年二月，它就已经跌到 0.24 了，然后呢，一路跌到今年七月的时候是 0.22， 然后到现在，好，哦，都在零点，就没有再回到 0.24 这个关卡，一直都在 0.22。哎，欸，小到五村呢，我新台票一万块，会当换日票45,273块啊！哇，这个在我最后一次去日本的时候是难以想象的数字。好，哦，日币贬到一个。贬到一个全新境界了哈。那呢，这个今天的一个新闻呢，因为这件事情真的对日本政府来讲蛮严重的哦，所以呢，他就说啊，日本政府已经处于这个待命状态，好，那随时准备要出手干预这个外汇市场哈。结果没有想到今天下午再度贬值哈，创下24年来的新低。好，所以呢，日本政府在今天下午已经出手介入外汇市场，哈，卖出美元，并且买进日元，阻止日元继续贬值。好，那这也是日本政府呢，从1998年，哦，我七岁的时阵，我的国小一年级的时阵，好，首度来干预汇市啊，哈。那这个因为新闻都念到一半了，我们就把它讲完哈。那根据日本新闻网的报道，日本政府跟日本央行，为了阻止日币继续贬值，在今天下午5点，台湾时间4点的时候，出手进行外汇干预。那日本已经24年没有抛售美元买进日元了，已经很久很久以前了。那这个，但是呢，日本的财务省官员，他们说啊，关于详细情况呢，晚点会再跟大家说明了，哈。那我们呢，其实已经采取了果断的措施，哈。那到底日币为什么会贬成这个样子哦？其实，说法很多啦，哈，说法很多哈。不过我觉得，但同时哈，同时我们的央行哦也在刚刚宣布升息半码，哦，所以这几天这个，不管是汇率市场哈，还是说我们自己国内的这个金融市场，欸，其实这个变动都有点大哈。那因为央行升息半码嘛，所以呢，这个对我们这种年轻人首购族啦哈，每年要多缴的利息大概是7000多元啦哈。一般房贷利率也冲破了2%，好，也冲破了2%。那这个我必须讲哈，就是我对于房市、房地产跟利息这种东西哈，跟我咧插进底是两个不同的世界哈，所以我并没有特别的去了解，因为
讲白了，我现在也没有钱买了，所以等要，我觉得这种东西就是这样，等你要去买的时候，等你有这个需求的时候，你就会去了解哈啊。但是我现在呢，目前并没有这类的需求哈，因为本人在这个登记参选的时候哈，我们的财产申报表是白纸一张哈，是空白的，清贫族哈。好，来这个日币讲完了啊，我们来讲我们今天啊要跟大家来聊的这个新闻了哈。当然了哈，这个高虹安的事件哦，已经是这个小咖咪咪冒冒了哈，它完全就是整个大盖台，好，全台湾的人都在讨论高虹安，每个人都在骂高虹安，不管你有没有要选新竹市哈，大家都对高虹安的言论非常的不爽。好，拍谁哈？因为最近这个开始陆战哈，所以那后的这个声音较无好哈，你必须要补水，不然喉咙没有办法撑到两个月后。来，这个民众党立委然后新竹市长参选人高虹安被踢爆说他的博士论文涉嫌抄袭，那也被质疑说他根本就是复制贴上自测会的研究案。那这个高虹安呢，在两天前大动作开记者会反击，那除了声称自己的论文没有问题之外呢，还自豪自己的学霸经历，说他是台大学术成绩第一名毕业，然后呢这个还有什么匪逃匪，然后什么他说不是像什么中华大学夜间部要去台大硕士灌水啦。那这句话的意思其实很简单啦，他就是意思就是说他在说伊就是咧甲林志坚呛讲，你读起什么学校啦？你读起末段班呢？我台大呢？哦，那这个高虹安这番话呢，就遭到质疑，说是在占学历啦，哈、哦。那这个还被发现说，高虹安其实在十月的时候，他就要去中华大学演讲，哈、哦。那所以呢，这个中华大学这边也有很多人来留言说，为什么要找个看不起你们的人来学校演讲，哈。那后来高虹安当然有发表声明，发录一个影片跟中华大学来道歉。那但是呢，这个后来中华大学的声明当中也被人家发现说，原来这个道歉是中华大学要求的，根本就不是中华大学的学生会要求的，哈，根本也不是高虹安自己想要去跟人家道歉，哈。所以哈，这个一连串下来哈，我觉得大家就是在站这个高学历眼睛长头顶瞧不起人这件事情，那这个可以分很多的面向来聊啦。那我先讲几个有趣的好了。之前民众党登记的时候啦，好，民众党登记的时候我就有记得印象，他们那个时候民众党登记的时候，他们的负责人负责提名的，好像他们秘书长还是谁啦，我查一下，民众党提名，然后都是硕士还是什么，我记得那个时候他们在提名的时候就有讲说，我们这次的提名好像在高雄啦，全部都是硕士还博士学历还是什么，反正就是在提名当中因为结婚的文宣啦，齁。啊，迄轮文宣内底就是直接写讲吼，啊，全部拢是什么律师加医生啊啥货，就是他非常强调他的那个精英的形象。好，我现在有点，我要花时间找一下啦，齁，因为我之前有看过，好像就是在强调说他们是律师团队啦，齁，然后这个来帮大家服务，还是什么全党上下有几成以上的律师要投入这次的选战，齁。那其实那时候我就看到之后，我就觉得说，他就是要走一个精英路线。从柯文哲以前在这个要出来参选台北市长的时候，开口闭口就我台大医科，我台大外科，我台大什么，台大什么，那选上之后被质疑，他也是拿台大出来讲。总之，你知道妈宝为什么柯文哲被人家讲妈宝？好，就是说这些人没有什么挫折忍耐力，就是人生就是一路一帆风顺，平步青云，然后到了那个社会地位，他遇到质疑的时候，因为他也没有遇过大风大浪，所以他也只能拿什么我的学历出来讲。所以柯文哲，你看从柯文哲你就可以看得出，你从柯文哲平常的言论，我们讲近朱者赤，近墨者黑，什么人玩什么鸟，这攻什么人玩什么鸟是比较粗啦，但意思就是说物以类聚啦，物以类聚。那
你从他讲的这些言论，你就可以大概知道说他身边大概都是哪些人，好，大概都是哪些人啊？我真的觉得就是什么人就跟什么人当朋友啦，这句话是真的。好，这句话没有什么贬义，好，就是真的什么人跟什么人当朋友。喜欢画画的人可能就会跟喜欢艺术的人当朋友，喜欢音乐的人就会可能就跟喜欢音乐的人当朋友。盖伊招表会，盖伊表书的人啊，他就会跟喜欢跑庙会、喜欢这个我们的传统文化的人当朋友，这个是很正常合理的哈。那平常眼睛长头顶上的人，他会跟谁当朋友？他会跟一群跟他一样眼睛长头顶上的人当朋友啊，因为这样他们会觉得安全。好，所以这个。柯文哲今天他底下的高虹安会讲出什么？我不是林智堅那一种，他没有讲林智堅三个字，他说我不是什么中华大学夜间部要到台大加什么，到台大去什么洗学历还是什么忘记了，反正会讲这种学历巴拉巴拉巴拉的话的人，基本上就是其实他就是看你没啦，说他拍天他就是看你没啦，因为。你如果说高虹安要强调说他是自己一步一脚印哈，认真苦学，然后获得了学士学位，大家应该要给他肯定什么的，他就只要讲前面那一段就好，我高虹安北一女毕业，然后什么考上台大，然后到国外攻读博士什么什么回来，这个都是你的人生经历，这个当然没有人会觉得你讲这个有什么不妥，好，就很像什么，就很像我们在讲。罢韩的时候，好，我们说啊，我们今天一起罢免了韩国瑜，然后大家高雄人一起哦，让这个城市回归到正常。好，如果我后面再加一句说，我罢韩的时候你在干嘛？如果我加这一句，艺术是啥？艺术就是讲，我刚刚我就搞的啦，阿里龙伯在做代志啊。好，一样的意思。高虹安前面要讲说他北一女毕业，台大怎么样，然后到国外读书什么，那个都合理，因为那个本来就是那个是事实嘛。好，你今天虽然被质疑论文抄袭，但问题是你一路北一女第一名毕业，然后什么台大怎么样，那个也是事实，都有奖状，都有记录，哦，那个都很合理。可是呢，你讲完这句话之后，你后面又去接了一句说，啊，不是什么中华大学夜间部啊，去台大怎么样怎么样，这句话就太多了，那太多就算了，这句话其实也透露出高虹安其实就是狗眼看人低啦，哦，你就是眼睛长头顶上，哦，然后觉得说自己很了不起，哎，其实就有时候真的就是，有时候真的就是会在字里行间中哦。我觉得政治人物最困难的就是什么，你知道吗？就是你要如何在这个我也在一直在学啦，哦，你要如何维持你的人物设定？因为你知道人就是真性情的动物，每个人都有在可能在任何的场合之下做出。属于他本性的事情，讲出属于他自己的真心话。好，那当一个政治人物，民众可能社会对你的期待是你应该要能够一直保持一个非常稳定的一个状态，不要什么脱口而出或者是有脱稿演出的状况。那我觉得高虹安其实那个时候那个当下，哦，当他讲出说不是什么中华大学夜间部什么，其实那一句就够了啦。好，那一句其实就可以让人家看得出来。他说学霸是媒体报道的，不是他自己讲的。但说真的，他讲这句话，他讲出什么中华讲骂别人中华大学夜间部怎么样怎么样的时候，其实我的感觉就是，对啊，他就是觉得自己是精英，他觉得自己是这个社会的前一趴的优越分子啊，跟你们这些后段班大学的不一样。其实就是这样，你们这应该来讲，伊艺术就是讲，甲恁家考不上台大的人无同款啊，哎，这逻辑加上同款，这逻辑就跟柯文哲一模一样嘛。我台大医科，你们都不是台大医科，所以我有这个学历，我才是真理。他们的逻辑大概就是这样啦，哦，所以昨晚，哦，我的河道上就是脸书一整片啊，大家在那边讲那个什么学历无用论啊，什么就是，我觉得这个也要分开来讲，就是说。这个社会，老实说啦，还是很吃学历。你去看现在大学毕业生他们要找工作的时候，履历表是不是先看学历？是啊，是真的先看学历啊。哎呀，是真的先看学历啊。我自己在面试员工，我在找助理的时候，我是先看工作经验的。好，我先看，因为其实根据公司的需求，但是一般的公司行号，大学毕业生。要去找工作的时候，
因为公司没有办法了解你的过往，所以他只能从你的学历、跟你的科系、跟你的自传来判断你的状况是怎么样。因为我自己面试的时候，我就觉得哇塞，面试真的是一门学问。我真的觉得，因为我不是一个很会看人的人哦，我都是凭感觉，所以我就觉得哇，面试的时候到底一个陌生人坐在你前面，然后你是老板嘛，啊，对方是员工，一来给你吹头喽嘛，哈，你所以你是会当决定要给他头喽，还是不爱给他头喽的人，好，但是你要给他头喽之前，第一。哦，你爱感觉讲，你跟伊讲话的时阵，伊是有内容的，吼、哦，伊有你爱的物件，伊会当替你做工课，伊至少看起来也是讲话的应对进退谈吐，伊的口才，吼、哦，是会当让你有信任感的。啊，但是呢，你搁爱判断讲，伊是毋是真敖讲话，但是这种袂晓做代志，吼、哦，也是讲伊真来甲你唬烂，吼、哦，所以我就说，哇，面试真的是一个高深的学问。好，面试真的是一个很高深的学问。有时候我要去看说，哦，他前几份工作经历大概在做什么，然后为什么一下都做没三个月就离职？那他来我这边会不会做没两个月抗压性低就离职，还是怎么样？好、哦、啊，当然有时候你问对方一定会讲一个你听起来很合理的理由。好、哦，就像我们去面试，我们一定也会不会自曝其短？没有人面试会自曝其短的嘛。好、哦，所以有时候觉得哇，这个到底要怎么判断？哦，那。好，那回到学历这件事情，就是我们只能说啦，就是我们这个社会不应该去鼓励，不应该去鼓励，就是说用学历的高低去判断事件的对错或判断人的人品，因为能不能读书，很多时候真的是看生长环境跟背景，很多时候真的是这样，因为你就想嘛，我们就身边很多那种。爸妈都高学历分子，儿子小孩都很杰出的，有。好，那爸妈都是基层的劳工，那儿子小孩杰出的有没有？也有，但相对比较少。所以其实教育资源真的决定很多事情。我们以前发生过一件事情啊，我以前读高中的时候，我们有一个繁星计划。好，那个繁星计划就是说，他让每个学校每个高中生都有一定，我不知道这个繁星计划现在还在不在了哈。他的意思就是说，让每个学校都有一定比例的学生。比方说像我们学校，我们是私立学校，好，那我们学校的学生基本上成绩要考上台城青交很难，好，因为我们其实不是前段班的学校，好，高中的时候，好，那但是呢，繁星计划意思就是讲，阮学校可怜，哈，头前第一名、第二名的人，因有这个机会，用较低的分数，但是用推荐的方式到台城青交的前段大学，到前十名的大学去，有这个那时候教育部有这个计划，不过这个计划后来就出现一个问题，大家也在检讨，就是说你确实你为了要增加这个教育体制的流动性，你为了要去各个地方，你不想让教育变得这么精英化，所以你开放了管道。让一些比较没有教育资源的区域的学生也能够进到精英学校去读书，啊，但是呢，因为他们本身的教育资源就不够，加上他的成长环境的关系，所以你就算用繁星计划把他从偏乡的学校一起第一名，又到呆呆哦，又到新呆，还是又到对，但是伊到遐的时阵，嗯诶，啊边啊全部拢老爸老母消耗呀，18%啊，也是讲啥货，就是伊的教育资源非常充足的人，家己做同学的时阵，你到阿去用80%尔。好，那当然啦，当然不是说每个都是这个状况，但问题就是说，后来就有在检讨说，这个繁星计划到底啊，好，到底是真的去让我们的教育制度。去精英化，把这个精英的这个状况把它缓解，把它让它趋缓，让它缓和掉，还是说，它就只是单纯就是非常失败，就是我们为了政治正确，所以去把偏乡的小孩子让他们有机会上顶尖大学，但是实际上呢，我们根本就没有办法去改变什么，因为它一样就是教育不足，教育资源不足，好，拍摄不是教育不足，更正，教育资源不足，所以其实我觉得有时候这真的是一个。他就是，我想要怎么说，教育制度这种事情，他没有办法，他很难治本。好，有时候我们在做很多治标的方式，但是你要说到治本，
欸、真的很难，而且说真的，精英化的状况只会越来越严重，因为少子化越来越明显嘛。所以没钱的不会生嘛，有钱有养得起的才会生嘛。好，那养得起的才会生之后，那再来发生什么事情，就是养业很困难嘛。好，所以那个落差会不会越来越大？我觉得一定会越来越大，而且偏向越生越少嘛。好，所以这个落差就越来越大，所以这个可能会是未来十年、二十年、三十年后台湾会出现的一个问题。我们会不会有更多的高虹安？我觉得很可怕呢。越来越多这种眼睛长在鼻子上，眼睛长在头顶上，鼻子长在眼睛上，啊，恭维那种平亚港喷那天龙人呢，恐怖哈、哦。好啦，时间关系哈，我们先进广告休息一下，待会马上回来。快乐联播网，快乐狗狗屏97.5。快乐婚家男92.3，快乐大台中89.5，快乐大台北89.3，快乐华冈98.3，快乐配偶96.7，快乐红虾91.3，快乐台湾精彩无限，快乐联播网。哎，小陈啊，看起来心情不错哦。妈妈的照顾问题解决了吗？对啊，真的很谢谢你告诉我1966长照服务专线的讯息。现在我妈妈都有日间照顾中心的交通车接送上下课，还有提供营养美味的午餐，很棒耶。嗯，我爸爸也说有朋友作伴聊天，每天还能参加不同的健康促进课程哦。看长辈在日照中心过得开心又舒适，做子女的我们就可放心工作了。以上广告由卫生福利部提供。世事多变，人生无常，有的人是为着亲情、事业、身体在烦恼，所有的烦恼在这儿有一个最好的方法要跟您大家分享，就是这张回向文。咱若要困进前回向给咱家己的完成债主，祖先咱的心内会更加平静，免费跟你结缘。0733-5-4233。这是一个上界快乐的所在，一切真自在，关心土地咱的爱。这是一个上界自由的所在，快乐爱台湾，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声音上有爱，上快乐的电台。快乐台湾，无限精彩，快乐联播网。欢迎回来快乐聊时事这波时间，我是朱麒麟张小博。OK， 这个今天哈，应该这样讲，最近哈，觉得说那个要选钱嘛，我们需要健康的生活。你知道，没有维持健康的生活跟体力是很难撑到选前的、哦、啊！我明天要4:30起床，我想到就觉得头好痛。来，我就想说好，那这个最近饮料要少喝一点、哦、你知道有些哎、欸，真的之前不知道听谁讲，就是说有些国家是把糖、哦、列为禁品、哦，就是说那个糖喝太多会让人上瘾，会怎么样、哦、会降低什么儿童的脑部发展还是什么鬼的、哦，糖浆啊，那种炼制品、加工品，那，要怎么说？我想想啊、哦，这样好了，我就想说好，那不然我就开始戒饮料。好，我们现在你看这个脸书直播上面，我手上拿的这一罐，它现在是透明的，因为我们背景是绿幕，然后我的罐子是绿色，它是那个日本的那个Kirin的那个生茶，哈，这个是无糖的，然后。我今天想说好，那我就开始喝无糖就不要一直喝有糖饮料，因为我其实很爱喝，我超爱喝马古的那个葡萄柚绿茶跟那个香橙绿茶，就是百香果跟柳橙加绿茶这样，然后我很喜欢喝果汁类的东西，而且我办公室的我好不错的冰箱来的，我都会定期买一箱的那个 Top 啊，树顶苹果汁，那很好喝，好。那我想说，好，我要开始哦，就喝无糖。哦，你知道平常那个糖的哦，喝太多哦，今天
大概半天没有喝甜的而已，我真的是会觉得焦虑呢，就是你会觉得很不自在，你会很想要去开冰箱。我现在开始能够体会那种，我今天就自己跟自己对话，我就想说，我就在想讲，我这是安那是在食豆，我是为了戒断效应哦，我半工无啉糖，无啉迄种有含糖饮料呢，我就开始刚刚讲哦。我准备来去开冰箱门嘞，手，迄个手吼会痒嘞，吼，手真的会痒，所以哦，我就想说不行吼，还是要喝个饮料，我就好，那就喝无糖的，吼，所以我这个不是要帮他们打广告哈，但是这个蛮不错喝的哈，这个生茶哈，啊，我也很喜欢喝御茶园的那个无糖绿哈，也不错。好，所以听众朋友，如果你们有推荐什么那个推荐什么无糖饮料，也可以在脸书留言跟我们讲。好，我们接下来要继续聊。我最近在想说，真的是一个记性不太好的人。这记性不太好，不是说工作的事会忘记啊，因为工作的事比较严肃，基本上我不太会去漏掉工作的事情。我记性不太好是说，比方说人家得罪我什么，或者是这个，你知道，就前阵子出一些状况嘛，那当然就很多网络上你根本没有看过对方是谁的，然后会来落井下石，很多的这种酸言酸语啊什么的，但老实讲啊，我现在已经忘记有哪些人来讲过那些话，就是我对，就是怎么讲，就是我对这些事情就是忘得非常的快，我觉得有时候忘记真的是。一个礼，老天爷给你的礼物啊，就是说你不会去计较太多的事情，那包含说，就是我们这两年，当年呢、就是罢韩发生什么事情，就是哦，有时候你知道，现在在路上扫街遇到一些民众啊，哦，他们都真的是哇，你知道就是。脑袋记得超清楚了，什么时候去哪里做什么事，我记家回公规上面回，哇塞，记个哇，你要清澈，比我当事人更加清澈。我去当阵穿什么衫，伫什么路口，公规上面回，哇塞，迄大家真正是记忆力有够好。但我咧想讲吼，嘛有可能是这两天真正对我来讲发生太侪代志啊吼，两名罢韩结束，搁到台中去挺博伟吼，啊后来个邓来个三四个不同意，中个有黄杰罢免案，个三回有诶无诶，个去有我个去有邱宇轩的老公个，去有严宽恒个吼，啊进邱宇轩本人嘛讲要甲我个吼，反正太侪遮个代志发生，一直发生吼，所以我觉得有可能也是脑容量有限，就我的记忆力自动帮我去丢掉前面的事情吼，让我能够去专注在当下发生的事吼，那因为为什么讲这个哈？是因为这个我们最后选前嘛，64天啊，在中国不会出现的数字哈，64啊，因为最近就是被这进行这个选前冲刺啦，哈，选前冲刺嘛。那当然选前冲刺团队就会开会，然后会讨论说一些策略哈。我今嘛拢总感谢我的团队哈，伊拢甲我讲，反正你就乖，叫你冲啥，你就乖乖去冲啥，哦，卖问遐济。哦，今仔因每位领导搬一个。白板，因为我一楼到二楼，二楼是办公室，一楼是会客室，吼。因为为二楼搬一个白板到一楼尔，吼，我甲这个白板搬落来，啊，我就想讲，我就问一句，讲，啊，你白板为二楼搬落来，你要创啥？结果我的总干事就甲我呛声讲，你莫问遐济啊，吼，做你的代志，你反正你到时就知啊。所以我就想讲，哦，呵，这个之前哦。有一个人，有一位大哥啦，吼，跟我讲过，他说，以前谢院长啊，谢长廷院长啊，是选高雄市市长嘛，也当过高雄市长，吼，他真的是，蛮厉害的前辈啊，这个在不管在民主的道路上，他们都非常多的贡献，吼。伊讲谢院长较早讲过一句话啦，吼，伊讲选举最后差不多两三个月的时阵，吼，好选人的弟兄，吼，只有七岁啊。啊，什么意思？不是讲好酸林拢白痴吼，伊是讲好酸林的弟兄只有七岁啊。意思是啥？意思是讲吼，你就逐工大家目睭擘开，大家叫你去对，你就去对；叫你去行对，你就行对；叫你讲啥，你就讲啥。吼，啊，你就逐工去拜票就好，吼，去互大家看到，去甲大家握手。啊，什么拢卖管啦，吼，宣传车啦、钱啦、舞台啦，要请什么人啦，吼，啊，要安怎做势，啥货拢卖管。反正时间到，行事你安怎写，你就到对就对啦。然后我就想说。我其实之前，我大概是半年前听到这句话，
然后因为你知道我一开始我们在算计的时阵才未婚嘛，吼、哦，我迄阵就我有伫这部内底讲过吼，我就一个助理甲我两个人尔，吼、哦，所以其实啥物代志拢爱做，吼、哦，家己爱写文章，家己爱翕相，家己爱加影片，家己爱看新闻，家己爱爱搁爱主持，吼、哦，逐礼拜搁爱主持，迄阵搁毋是像即两一工一礼拜两工哦，迄阵搁年初的时阵咱一礼拜搁有四工哦，吼、哦，所以逐工拢爱开时间准备电台，啊，所以爱一人多功啊，吼、哦，所以迄阵我咧想讲。哪有可能选前什么三个月生下七岁智商那么好哦？如果这么好都什么都不用想的话，我也觉得这样很棒啊！哈，迄阵我无想遐尼济，但真吼，因为我助理即马一个变三个啦，吼，啊，佮有阮一挂志工拢足热心吼，来做总干事，来做参啥物会，有诶拢有，有诶无，啥物拢有啦，吼。啊，所以即马就变成我家己要去适应，吼，我要去适应讲。就是啥物拢卖惯是啥物尴，啥物拢卖惯是啥物尴尬吼。啊，当然因为正经伫咧罢寒的时阵，确实是安尼啦吼。最后被冲刺迄、那个被开票的前两个月、三个月，迄当阵真正是大家目睭被开了扫街，扫街拜票，徛路口吼，就安尼。啊，所以真正，应该讲辛苦就忝，但是心情就轻松吼，因为你唔免烦恼其他有诶无诶代志。好、哦，啊，迄阵过来上节目，吼、哦，嘛是爱想一寡新闻的代志，吼、哦。啊，所以吼、哦，最近就是团队咧检讨规个即个选情到即马即个步调啦，吼、哦，啊，看讲要安怎调整就对，因为最后两个月嘛，吼、哦。即马无调整就无救啊，吼、哦。啊，所以吼、哦，即、這个伊就甲我讲啊，伊讲吼，啊，你拜票人啊讲，我讲我拜票，啊，大家好吼，啊，姐啊，你好，我基进党张博洋啦，吼、哦。啊，要选这个三民区的议员啦，吼、哦！伊讲啊，你敢有自我介绍？你霸韩是君子，吼、哦！我讲无呢，因为家己讲的歹势，吼，我就无讲。我讲无啦，我拢讲我张博洋，我哪有讲霸韩是君子？哦，啊，伊就跟我讲，你爱讲啦。我讲是安那，讲这就歹势，敢那袂输讲我家己是啥物卡的，吼、哦！伊就跟我讲，你无讲，啥物人会知影？你就是爱甲大家讲你啥物人啊，吼、哦！所以呢，因即马就甲我要求吼，讲叫我即马即个拜票，扫菜市啊吼，即个徛路口三回，你用爱讲霸韩是君子，讲互市民朋友听啦，吼、哦。啊，所以吼，即、哦、因为吼、哦，这位迄个民调数字来看啦吼，就是讲够即个真侪人啦，吼、哦，唔知影讲。霸韩是君子要选三民区啦，吼，所以伊意思就是讲叫我爱加讲这件代志啊，叫我爱宣传这件代志啊，吼。所以吼，我最近就是在想说吼，哇，这个脑袋里面的记忆吼，就是一直把这些事情就忘得一干二净哈，就是说不会特别去记当时做了哪些事情哈，因为我其实是一个一直往前看的人哈。但是你知道选举就是另外一个，就是选举它是有技术的，你不去强调你的优势，那你就等着挫赛，所以呢，就最近我就觉得哇，这个内心有一点小冲突，就觉得哇，其实我的个性是我没有很喜欢在选举的时候去强调自己过去做过哪些事情，我会比较喜欢跟大家说我以后想做哪些事情，那当然，这个可以在未来的咱未来这部来对外慢慢啦，甲大家来报告啦，吼，包括咱未来希望会当做，吼，包括咱三民区的一挂商圈的活化，吼，这个历史的再造，吼，客家文化的复兴，吼，包括讲咱老大人的健康，吼，要安那结合咱的三民运动中心这样的物件，吼，未来的以咱的电台跟咱听众朋友来报告，吼，但因为进选举吼，伊迄。其实选举就真正是迄种，因为你甲每一个人接触的时间未超过三秒，你无可能三秒内底甲伊讲三民运动中心，我感觉要安那安那吼，这困难，吼，所以你只能跟他说你好，张博洋，吼，那就走掉了。所以我后来吼，我发现那个谁很厉害，国民党那个黄湘淑议员，我们三民区的，吼，他也很年轻，然后其实在地方上人缘很好，吼，那。你知道他扫街哈，我最近真的是学到哎，他扫街哈，因为我扫街我都会废话一大堆，咦呵，我什么人，我什么洞哎，我去找要算对啊，有诶无诶，没哈，一扫街真简单，伊就卖贵啊，你好，我是黄湘淑，你好，我是黄湘淑，一直重播，好，你伫边啊徛较远诶，你感觉伊咧跳尖，但是实际上伊安尼做是对诶，因为每一个人甲伊计较诶时间未超过三秒，三秒内底你也知影，互伊知影讲我什么人，底下你也简单无啊，好，所以。
其实理想上我应该讲你好，我是霸韩氏君子，连张博洋都不要讲。但是呢，我觉得还是要讲一下。所以，对啊，就是每个人选举模式不一样了。但是我真的觉得哇，这个人家专业的，人家选两次还三次哦，其实是有他的三次啊。黄香蜀从2014到现在选三次啊，是真的有他们厉害的一面啊。好，我真的学到很，就是边走边学，越选越有信心。好，很多人都问我说：“阿里金马冰雕转控安娜啦，吼啊，双计双料转控安娜。”我拢讲，我愈算愈有信心。哦，啊，当然这冰雕是来报考，我哪有可能甲全世界讲我冰雕安娜？哦，这袂当讲嘛。所以我就讲，我今嘛是愈算愈有信心。好啊，就是尽量，好尽量去走，尽量去拜访，啊，尽量甲大家拍招呼，安内吼啊，这个做到我们该做的事情，然后剩下呢就给选民来做决定，这样子哈。好，时间关系哈，我就今天这部就主持到这，非常感谢咱听众朋友的收听，我是张小博，今天我讲本名叫张博洋哈，感谢你的收听，好，拜拜，大家晚安。